是新的开头，是的内容，童话的结尾。你是理所当然的奇迹，你是月色真美，你是圣诞老人送给我好孩子的礼物，你是三千美丽世界里我的一瓢水。所以让我再靠近一点点，因为你太温暖，我会再变得坚强一点点，因为你太柔软，交换无名指金色的起源，给彼此岁月，说好从今以后都牵着手，因为要走很远。表记点。
几点？
Thank you.